小的时候我就明白一个道理，不能疼，因为没有资格，也没有退路。你生来就背负重重枷锁，去抗争才有涅槃重生的希望。这凤无名是谁？为什么他的凤凰和别人都不一样？从你喜欢他的那天开始，他就是有罪的。他们越是要打压我，我就越要变强。扶摇是我看得比命还重的人，他如今连我自己所爱都护不住，明日我又如何能护得住武周？一人阻挡，一人为敌；万人阻挡，万人为敌。你的体内并没有王族的血脉，怎么可以和太子相提并论？你看到什么？看到血雨腥风。如果让我放弃我的忠诚苟活，我宁愿死。这天下只有用他的性命而起。杀！无忌，你要杀了他，只能是你，必须是你。以我一人之死，换天下人之生。